就是摆下来，摆下不要你看，不要你，抓死，甩下去就完了，别磨叽了。不要这样走完了，你走完了不要怕。别下来，现在给抓死用你的力了。摆下去，快，从肚子那边开始搓，脖子使不上劲，直接从肚子从他屁股那下面进去，对。多用点劲，给他直接甩下去就完了，不用管他。好，用力，给他甩下去就完了。直接逮下去。你稳一点，你站稳了。哎，对，甩下去就完了。没事，甩。拉紧，3、2、1。耶。